各位下午好，很高兴来到美国中央司令部。库珀上将，也就是中央司令部的指挥官，本来要和我一起出席。我们刚刚结束了详细的简报会，但他当然很忙，因为中央司令部今晚会很忙，因为川普总统说过，我们会狠狠打击伊朗，而我们也会这么做。因为伊朗有机会达成一个好的协议，一个很棒的协议，来落实他们声称愿意做的事情，但他们一直不愿去做。所以正如川普总统所说，他们一直在敲敲打打。你能看出，当有人试图在协议上敲敲打打的时候，相反的，他们将面临来自美国的炸弹，会砰砰砰地落在伊朗的关键设施上。这并不是因为我们想要重新开始什么，我们不需要重新开始，这是因为我们战争部已经准备好设定条件，以确保我们能达成川普总统所期望的那种协议。库珀上将和中央司令部的团队从一开始就在实施怒火行动中，以及通过这次封锁做得非常出色，确保了我们有机会达到最终目标，那就是伊朗永远不会拥有核武器，而他们也声称不想要核武器。既然我们离那个谈判协议如此之近，如果真是这样，他们就应该站出来付诸行动。川普总统今天还透露了另一件事，媒体一直没有意识到，但这个大楼，也就是美国中央司令部，当然是知道的，那就是自由计划，也就是让船只通过霍尔木兹海峡的这个想法，它从未停止过，它只是转入了地下。所以有些事情公众知道，有些事情公众不知道，但最终我们一直在保护通过霍尔木兹海峡的商业航运。正如川普总统宣布的，迄今为止已经有1亿多桶石油通过，还有更多是在夜间由美国保护通过的，伊朗无法阻止，他们看不到也无法阻止。那么请回答我这个问题，如果我们的封锁是固若金汤的，而事实也确实如此，我们就在昨天刚刚又使一艘试图离开的油轮瘫痪了。我们的封锁已经阻止了将近140艘试图进出伊朗港口的船只。那么如果我们的封锁是固若金汤的，事实也确实如此，而且我们能够让商船自由进出霍尔木兹海峡，那么谁控制着霍尔木兹海峡呢？川普总统说过他是对的，美利坚合众国控制着霍尔木兹海峡，我们能够与合作伙伴一起将石油和其他物资运进运出，而且已经这样做了好几个星期。伊朗人对此不愿承认，这是一个强大的现实。再加上美国军队与中央司令部对他们的海军、空军防空系统以及力量投射能力所做的一切，而且我们在这份账本上清楚地知道谁是强者，谁不是，谁取得了决定性的效果，谁无法自卫。所以从一开始我们就压倒性地展示了战争部能够带来的各种能力。这座大楼继续在规划，因此今晚将要发生的那些打击将是强有力的，他们将是明确的。如果他们发生在明晚，他们也将是强有力的，而且是明确的，并且自始至终伊朗都有机会达成协议，这就是重点。川普总统是一位交易高手，是世界上最棒的，他已经准备好达成那笔交易。伊朗最好是接受他，否则他们将不得不面对我刚才在中央司令部内部看到的那些计划。我最后说一点，我有机会感谢这里总部的数千名杰出的美国人，他们代表着战区内的数万人，他们是绝对最棒的。致力于这项任务的成功，无论是实施怒火行动，还是封锁和停火，以及在这些之下发生的一切，都是为了给总统提供他所需的所有空间，以达成一项伟大的协议。他们对这项历史性的任务充满热情，他们对中央司令部所展示的惊人成果充满热情，而媒体却想歪曲事实，他们总是想让美国看起来很糟糕，他们总是想让总统看起来很糟糕，并让他看起来好像没有取得令人难以置信的成就。中央司令部在这里所做的一切都是历史性的，而且他们所实现的军事目标已经重塑了该地区的格局，并为基于美国控制的霍尔木兹海峡的通行方式奠定了基础，这彻底改变了整个局面。我们知道伊朗承受着多大的压力，这很清楚，我们看到了，我们读到了，我们理解，他们也理解，而且他们最好只达成川普总统会接受的那种协议，那将是一项伟大的协议。我将回答几个问题。部长先生，关于伊朗，我有2个问题。鉴于伊朗昨晚的最新回应，他们难道没有明显违反停火协议吗？您是否低估了伊朗的军事决心？比如，为什么你们一直回去试图打击相同的目标？而且您刚才提到了，谁说我们要回去打击同样的目标了？你们不是一直在打击同类型的？
他们大部分的射击都打偏了，而且被我们击落了，所以他们的效能和实际打击能力已经大大减弱了。谢天谢地，我们的防空部队非常出色，我们的能力也非同寻常，没人说过要打击同样的目标，我们正在打击的是额外的目标。必要的时候我们会再次打击他们，但归根结底，我们非常清楚我们在打击什么以及为什么打击，而且他们无法阻止我们这样做，这意味着他们将更难看到和感知他们想要了解的事物。此外，您刚才提到今晚计划要狠狠地打击他们，如果回应是打击桥梁、电力基础设施，那这怎么可能不是潜在针对民用基础设施的战争罪呢？这正是媒体惯用的那种不真诚的问题，质疑我们这边人员的动机，而我们的人员都极其专业，也极其高效。我们将按照我们的条件狠狠地打击他们，打击那些能改善我们行动环境、削弱伊朗所希望拥有的能力的目标。再说一次，他们无法像我们对他们那样对我们造成实质性的影响，但我们也清楚地向他们发出信号：你们有选择，你们可以选择如何回应，你们也可以选择与我们出色的谈判团队进行谈判，包括史蒂夫·维特科夫、加里德·库什纳、副总统和总统以及马可·卢比奥，整个团队都准备好达成一项对伊朗有利的伟大协议。他们选择不这样做，结果就是他们今晚将再次面对美国中央司令部，正如总统明确阐明的那样。那么，如果伊朗人不坐到谈判桌前，他们继续玩把戏，拒绝达成协议，您对我们立即找到、清除并处决伊朗伊斯兰共和国和伊斯兰革命卫队中所有剩余高级领导人的目标能力有多大把握？这么说吧，这个司令部明智的、高效的利用了停火，以确保我们正在完善我们的情报和目标设定，其程度远远超出了实施怒火行动的初期。这也是我今天有机会看到的一部分。所以当你们看到实施怒火行动的开始，如果冲突不得不重新开始，我们瞄准的能力、感知的能力、观察的能力、渗透他们网络的能力，都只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大大提高。指挥官们向我转达的正是这一点，所以实施怒火行动的历史性成功只会在此基础上更进一步，无论是人员、地点、能力，应有尽有。而且请记住，伊朗没有国防工业基础，他们拥有的极其有限，这意味着他们目前没有能力制造更多的导弹或无人机。他们有什么就是什么，如果他们把它挖出来了，如果需要，我们会再次打击。所以我们知道这些条件，而且我们总是有更多的能力可以投入。菲尔部长，昨晚美国袭击了伊朗境内近20个目标，今天的打击会更大吗？还有，您能告诉我们昨天坠机的受伤的阿帕奇直升机飞行员的状况吗？阿帕奇直升机飞行员状况良好，他们把那架飞机安全降落，真是不可思议。这你知道的，就是那些技艺高超的伟大美国人做出的一流的工作。人们没有意识到，你知道，这是一个充满对抗的环境。正如我们所指出的，我们正在让船只通过伊朗，而伊朗并不知道如何发现或感知它们。所以他们做得很好，精神状态也很好，我们很感激他们为保护航运和我们在这一过程中的利益所做的一切。你的第一个问题是什么来着？今晚的打击行动会比昨晚的规模更大，打击次数更多吗？如你所知，我们不会透露我们要做什么或不做什么，但最终我们今晚的行动将推进我们的军事利益，并提升我们的外交地位。因为再次强调，川普总统他愿意在必要时再次开战，但已经给了伊朗一个达成协议的开放机会。机会就在那里，他们有这个机会，他们选择玩弄手段，他们选择挑衅。如果他们想挑衅，那么总统就会转向战争部。如果我们需要用炸弹来谈判，我们就会用炸弹来谈判，我们非常擅长。世界上没有人比我们更擅长，所以我们与白宫步调一致，与谈判团队步调一致，以确保我们设定了条件。而今晚的打击目标就是为了达到这个目的，绝对是这样。只是一个后续问题。我知道我们今天和你一起在关塔纳摩湾待了半天，那里目前仍有15名囚犯，大部分是伊斯兰圣战分子。那么鉴于哈利德·谢赫·穆罕默德详细供认策划了911事件和其他基地组织阴谋，为什么美国政府选择让他在关塔纳摩湾活得舒服几十年，而不是处决他，为911事件的3000名受害者以及其他在反恐战争中牺牲的军人伸张正义？感谢你的提问。
我们今天之所以从古巴的关塔那摩湾，也就是南方司令部开始，是有原因的。我们想确保古巴明白，美国的实力是强大的，它就在我们的家门口。唐罗主义正在全面生效，我们准备好用我们所需的所有能力，以及战争部能动用的一切来保卫它。所以我在那里的信息很明确，很高兴能和海军陆战队员们以及其他人在一起，做了一些体能训练，看看他们对那里的任务有多么充满热情。但听着，我对此写过很多文章。在我个人看来，这些关塔那摩湾的被拘留者早就应该因为他们对美国人民犯下的罪行而被处决了。不幸的是，美国司法的齿轮早在我在关塔那摩湾当警卫的时候就卡住了。在2004年、2005年，我曾是那里的警卫之一，是外围警卫之一，只是很小的一部分。当时这些审判才刚刚开始，我们抱有很大的希望。我们也许能迅速审判这些家伙，让他们为他们对美利坚合众国犯下的罪行付出代价。然后，无论是国际组织，还是律师，以及其他各种因素层层叠加，一切都停滞不前了。我们致力于在那起案件以及其他任何案件中执行死刑。我们对有没有办法加快这个进程呢？这已经20多年了。我们会尽全力去做，但我理解你的沮丧。关于古巴，您今天早些时候提到，古巴正在试图采购武器，可能提供给其他国家，以及这可能构成的威胁，您能详细说明一下吗？这是一个警告，只是一个警告。您知道的，古巴距离我们90英里，任何国家都不应该生活在来自对岸的这类能力威胁之下。您说的是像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吗？我不会把我知道的一切都告诉你，有些我们知道的事情是机密的，不会和媒体分享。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五角大楼对记者证件很谨慎。有很多事情美国人民和公众不一定需要知道。我只知道，在离我们海岸90英里的地方，我们不应该容忍任何其他国家在那里部署系统。你就想想，你知道的，我们看到它在中部司令部上演。当你拥有那种射程的武器时，它会制造出你必须处理的因素。所以我们给古巴的信息是，不要玩那种游戏，不要玩那种威胁美国人或美国本土的游戏，因为那对他们来说不会有好结果的。显然您一定认为存在某种风险，就是俄国、中国或者其他。风险总是存在的，对吧？我们正在监控全球，我不是在谈论任何具体的情报，我只是承认一个事实，那就是古巴政权现在面临很大的压力，而且这是理所当然的。他们需要做出重大的决定，有时领导人在压力下会做出错误的决定，我们会鼓励他们不要走那个方向，因为那只会制造美国可能不得不应对的威胁。在这种情况下，我们拥有所有需要的选项，所以美国采取军事行动推翻古巴的共产主义政权需要多长时间？具体会发生什么？如果川普总统决定对卡内尔采取抓捕或击毙行动，就像他对委内瑞拉的马杜罗所做的那样，需要多长时间才能恢复秩序？我能说的就是选项还是选项。我们的职责是根据总司令，也就是美国总统的意愿，提出不同规模的选项。抓捕和击毙行动仍然是一个选项吗？我们有很多选择，各种各样的选择，就像我们在中央司令部有很多选择一样。为什么这是我们的工作，我们的部门就是靠制定计划为生的。所以除了五角大楼，没有人比美国中央司令部更擅长制定计划的吧？那么回到我们在这里的话题，所有这些选项都摆在桌面上的。总统希望我们在回应时能表现得强大而坚决，并动用火力。如果需要的话，我们当然会这么做的。那么非常感谢你们今天和我们一起出行，我们今晚会狠狠地打击他们，希望伊朗能做出一个好的决定。谢谢你们，感谢各位，谢谢光临。